小白困来了，等一下就真的来了啦！小白困来了小飞困来了，啊！做好吃。你再玩，我等一下就小飞困来了哦，会了，知道吗？小白困来了，小飞困来了，小白困来了，赶快吃，不要玩椅子。做好。这是我要玩的东西。那你现在在做什么事情？我上面有东西，不要把它用掉哦。我上面有东西，不要用掉。你现在在干嘛？我上面有东西，不要用掉。那你现在在干嘛？现在要吃东西。吃东西就应该要干嘛？吃，认真吃，不然等一下小飞棍就来了。小白棍来了，你不乖，小飞棍就会来了啦。小白棍会从哪里来？从我的手上来。小白棍来了小飞棍来了，啊！打屁股，小白棍来了，赶快吃，小白棍来了，赶快吃。